哇，今天天气好晴朗啊，安娜还在公园里等我呢，我得赶紧去找她了。芭比，站住，停下。怎么了，警察叔叔？芭比，你骑电动车上路怎么没有戴头盔呢？这是很危险的行为，知不知道？呀，太对不起了，警察叔叔，我出门太着急给忘了，我马上就戴好。好啦，警察叔叔，我戴好了。芭比，以后不管有什么着急的事情，也要戴好头盔再骑车，道路千万条，安全第一条。好的，我一定牢记在心。不好意思啊，给您添麻烦了。好了好了，快走吧，再见，警察叔叔，拜拜。我得快点走了，安娜还在等我呢。终于到了。芭比，这儿呢。安娜，实在不好意思啊，我来晚了。没关系的，我也刚来不久。那我们赶紧开吃吧。干杯。先来个我最爱的汉堡。我来一个大虾仁儿，这可是我的最爱呀。这个也好吃，这个也好吃。安娜，你真是太了解我了，点的都是我最爱吃的。这是我最爱的牛肉汉堡，也太好吃了吧。你是从哪找到这家餐厅的呀？我也是听朋友介绍的。真不错呀。啊，吃得好饱呀。谢谢你啊，安娜。不用客气的，芭比，我们再去那边逛逛吧。好啊好啊，走吧。哇，这里有好多荷叶啊。我们去那边看看吧。走吧走吧，安娜，快来快来，我们在这儿合张影。再来一张，我要换个动作。芭比，我看那边风景也不错，我们去看看吧。走吧走吧，给我在这儿来一张。芭比，你这动作也太妖娆了。安娜，你也在这来一张吧。好啊，一二三，茄子。我们在这儿拍几张吧。安娜，你坐在草地上。一二三，过来一起合张影吧。好啊好啊，一二三，茄子。好香啊，芭比芭比，快过来呀，这里的花好漂亮。来了来了，哇，好多花啊。准备好了吗，安娜？要开拍了，茄子。安娜，你下午还有事儿吗？没事啊，芭比。那咱们再去那边转转吧，我还没玩够呢。好啊，芭比，我今天一天的时间都可以用来陪你，真的是太好了。安娜，能有跟你这样的朋友，真的是太幸运了。我也是啊，芭比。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全场八折，全场八折。哇，这里有好多漂亮的包包和鞋子啊！来，过来看看，过来看看吧。我们在这看看吧。好啊，芭比。你好啊，老板。你好，
今天的东西随便挑随便选，全场八折，全场八折了。好的。安娜，你看这双红色的高跟鞋怎么样啊？让我来试试吧。好看好看，就是可惜我穿着有点大呀。我再看看别的吧，我再试试这双玫红色的，看起来不错哟。这个大小正合适。安娜，你看怎么样啊？这个是不错，那我就买这双吧。安娜，你怎么不试试啊？我也挑一双吧，那就。安娜，你看这双橘色的适不适合你？那我试试。有点挤呀、啊，老板，这鞋还有大号吗？没有了，最后一双了，你再看看别的款式吧。好好，我再挑挑别的吧。我试试这双灰色的吧。这个鞋正合适，我就要这双了。芭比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挺好，就要这双吧。行，那我就要这双了。咱们两个再看看包吧。好啊。这个灰色心形的包和我的鞋真搭配，我试试。真不错，我就要这个了。芭比，你挑一个。我喜欢那个红唇形的，我也试试。这个包的颜色很艳嘛，我喜欢我喜欢。老板，帮我们算算这些一共多少钱，给我们包起来吧。好的，顾客慢走，欢迎下次光临，拜拜。安娜，我们回家吧。好的，拜拜。拜拜。Hi guys, please give it a big thumbs up down below this video. Subscribe my channel. Love you.